啊，马吕斯，我总算找到你了。戴尔，啊，没错，现在我认出是你了。我早该猜到你会隐瞒身份的。他们一直在监视。 我找你找好久了，马吕斯。我都开始怀疑你是不是故意躲起来了。对不起，泰瑞尔，那不是我的错。不是你的错，告诉我，马吕斯，为什么不是你的错？那个流浪者。 没错，要怪那个流浪者。侠盗要塞那段日子，感觉是很久以前的事了。为了逃避过去。 在城里不行。
哈喽。在城里不行。小心邪恶的恶魔和野兽吧。在荒野中有一个非常邪恶的地方，根据你好啊，这里不行。小心邪恶的恶魔和野兽。哈喽。这里不行。这里不行。